告别可森幺零捕虫者加油机，从美国空军全部退役。9月26日，最后一架可森幺零飞往飞机坟场，结束了在美军服役44年的历史。KC-10 是世界上功能最全、加油能力最强的加油机，最大加油量接近 KC-135 的两倍。一架 KC-10 的加油量可以将一架 C-5 在满载情况下的最大航程延长一倍。而且作为一种最大起飞重量超过200吨的飞机， KC-10 也是一种天然的运输机，在美国空军服役期间就一直兼职运输机。KC-10 退役之后，将由 KC-46 接替原本的任务。只是就可靠性而言， KC-46 是否可以取代 KC-10 还有待商榷。那么 KC-10 的性能到底有多强？美军未来的加油机机队将由哪些机型组成？9月26日，最后一架 KC-10 在位于加利福尼亚州的特拉维斯空军基地举行退役仪式。现场官员讲话之后，这架 KC-10 最后一次从特拉维斯基地起飞，前往亚利桑那州戴维斯蒙森空军基地，也就是飞机坟场。 KC-10 于1981年服役，共生产60架，首次参与的战争就是1986年的黄金峡谷行动，与 KC-135 一同为 F-11 轰炸机加油。在1991年的波斯湾战争中， KC-10 为沙特军队运输物资与加油。在1999年的盟军行动中， KC-10 则负责为轰炸机补给燃油。进入21世纪之后，依旧能在阿富汗与伊拉克战争中见到 KC-10 的身影。不过 KC-46 问世之后， KC-10 逐渐被淘汰。随着最后一架 KC-10 抵达飞机坟场， KC-10 在美国空军的服役历史彻底结束。只是就实际性能而言， KC-46 比不过 KC-10。 KC-10 由麦道公司的 DC-10 改进而来，双方具有 88% 的共通性，维护保养更方便。KC-10 继承了 DC-10 独特的三引擎配置，配备了3台通用电气的 F-103 涡扇发动机，总推力超过60吨，具有优秀的短距起飞能力与爬升力。不过以上这些只是 KC-10 最基础的能力，在美国空军的作战序列里， KC-10 是重型加油机，用来弥补 KC-135 的不足，主要任务就是为长途飞行的大型运输机加油。就性能来看， KC-10 执行以上任务那就是小菜一碟。KC-10 空重为 109.4 吨，最大起飞重量更是达到了 267.9 吨，可以携带 165.56 吨的燃油，相比 KC-135， KC-10 的加油量翻了一倍。对于165吨这个数字，或许大家没什么感觉，目前欧洲国家所使用的 A330 MRTT 加油机性能相当不错了，但是其最大起飞也只有233吨，仅能携带111吨的燃油，而取代 KC-10 的 KC-46 最大起飞重量只有188吨，还不如 A330 MRTT。与 KC-135 相比， KC-10 还配备了集成式的软管和锥套式加油系统，不需要任何改装就可以为美国海军和海军陆战队的飞机提供加油服务。还有20架 KC-10 安装了记忆加油吊舱，可以同时为多架飞机提供加油服务。 KC-10 还具备空中受油能力，可以接收另一架 KC-135， 也可接收 KC-135 或另一架 KC-10 的空中加油，从而增加飞行距离，甚至还可以逆向加油。2023年年底， KC-10 与一架 C-5M 运输机进行了一次逆向加油测试。在30分钟内通过空中加油探杆， KC-10 从 C-5M 吸出了大约10吨的燃油。此外，作为一种最大起飞重量超过200吨的飞机， KC-10 也可以充当运输机。虽然没有专业运输机的大型尾部舱门，或者是可以向上开启的机头舱门，但 KC-10 在机身两侧设置了类似民用客机的舱门，具备运送部分战术车辆的能力。在美国空军服役时， KC-10 就经常兼职运输机，可以运送77吨的货物与75名乘客，飞行7000公里。美国空军一共购买了60架 KC-10， 在44年的服役生涯里只损失了一架。1987年9月17日，一架 KC-10 在路易斯安那州巴克斯戴尔空军基地进行维修时发生爆炸，随后发生火灾导致加油机报废。只是 KC-10 性能好并不能掩盖逐渐老旧的问题。2018年 KC-10 机队开始因老旧出现问题，其中一架飞机的驾驶舱冒烟，机组人员被迫撤离。在这次事件中， KC-10 还暴露了另一个问题，机组人员的逃生滑梯没能启动。这些问题逐渐影响了整个 KC-10 机队，而且随着 DC-10 和 MD-11 客机退出航空服务， KC-10 零部件的供应也出现了一定的问题。于是美国空军就着手 KC-10 退役，于2020年7月飞机坟场迎来了首架 KC-10。 2023年10月最后一架 KC-10 离开了沙特的苏丹王子空军基地，正式结束了其在美国境外的全球作战部署，维持美国本土飞行，以过渡到部队完成 KC-46 的转换训练。
直到2024年9月 ,KC-10 从美国空军完全退役。不过美国这些 KC-10 加油机还有部分寿命，所以退役并不意味着全部结束。按照美国空军的说法，部分 KC-10 有可能会被其他国家采购，不过考虑到这种大型加油机的战略意义，有购买需求的国家并不多，最大的可能还是被民间公司购买。就比如荷兰之前购买了2架修改版 KDC-10， 2021年退役之后就出售给美国的欧米加空中加油公司。有意思的是，这些私营公司购买的 KC-10 在经过改进之后还可能会继续为美军服务。比如2023年的时候，美军在新加坡举行的联合演习中就使用了民间公司的 KDC-10 为演习中的战机进行空中加油。 KC-10 全部退役之后， KC-46 成为美军新一代的空中加油机，而且就美国空军当前的加油机部队来看， KC-135 也会由 KC-46 替代。 KC-10 全部退役之后，下一个就是 KC-135。作为一款1957年就已经服役的加油机，即使期间不断经过改进，其性能也无法适应现代战场。在美国空军最初的规划中，加油机机队重组工作包括三个阶段，涵盖三种新飞机，分别是 KCX、KCY、KCZ。其中 KCX 就是 KC-46。2011年的时候，波音的 KC-46 就被选为 KCX。美国空军与波音签订了179架该飞机的合同。加油机重组计划的最终阶段为 KCZ。不过现在已经更名为下一代空中加油系统，目的就是研发隐身加油机，确保在现代防空系统下存活，并与 F-35、F-2 类似的隐身战机一同执行任务。美军现在的目标是在2030年代初期实现作战能力，而不是最初的2040年。在隐身加油机具备作战能力之前，美国空军还需要一款过渡型号取代 KC-135， 确保不会影响美军战力，也就是 KCY。最初的时候， KCY 由洛马公司的 LMXT 加油机与波音公司的 KC-46 竞争。 LMXT 加油机其实就是空客 A330MRTT 的美国版本。很明显，洛马公司 LMXT 加油机的综合作战能力要比 KC-46 更强，只是洛马公司目前已经放弃了 KCY 的加油机的竞争计划，只能说洛马这是看透了。早有消息称，美国空军不会选择洛马的加油机，而是与波音合作采购更多的 KC-46。而且对于美国空军而言，在采购 KC-46 的情况下再贸然购买另一款加油机，在后勤维护方面会相对复杂。退出 KCY 的竞争之后，洛马把重心放在了未来的隐身加油机上。2024年4月，车务工厂就发布了有关隐身加油机的新概念图。从洛马与美国其他公司公布的模型来看，下一代加油机的布局大概是飞翼布局，并且有很明显的隐身设计，比如 JetZero 推出的混合翼身概念加油机。不过现在讨论隐身加油机还为时尚早，火力军更在意 KC-46 能否扛起美国空军加油机机队的大旗，毕竟 KC-46 百病缠身早就不是新闻了。按照原计划，波音在2017年就要向美空军交付 KC-46， 但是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这个时间被推迟到了2018年，最终美空军在2019年才拿到第一架 KC-46。 延迟就算了， KC-46 还有很多缺陷。在拿到 KC-46 之后，美空军就发现了大问题。 KC-46 的地板存在设计缺陷，飞机在飞行过程中无法运载大型货物，否则会出现重心不平衡的问题，并且货舱地板锁扣也存在松脱的情况。在实际使用时， KC-46 加油管的控制系统也有问题，很容易划伤飞机的漆皮。对于 A-10 这种攻击机或者 F-16 而言还能接受，但要是刮坏了 F-2、F-35 或者是 B-2 的隐身涂层，那麻烦可就大了。到了2020年 ,KC-46 又出问题了，并且直接被美空军定义为一类瑕疵。进行加油作业时， KC-46 加油管与受油机的加油口可能会出现断裂的情况，最终导致喷出大量燃油。同时在 KC-46 一级和二级的燃料隔层，美空军还发现了漏油情况。这点波音公司也承认了， KC-46 的确有过度的燃油泄漏情况。另一边， KC-46 的视觉操作系统 RVS 也发生了问题。KC-46 为飞机进行加油作业时，操作员需要通过摄像头以及传感器的远程视觉系统引导钓竿为飞机加油。结果实际使用时， KC-46 出现了图像失真或者不够清晰的情况，加油的成功率大幅度下滑，还增加了飞机受损的可能性。直到2021年7月，美国空军才批准 KC-46 使用其中心线追套系统进行有限的操作，执行符合特定标准的日常加油任务。到目前为止， KC-46 的视觉操作系统依旧无法使用。按照波音之前的说法，想要解决这个问题就需要开发 RVS 2.0， 预计到2024年才可以使用。只是2024年3月15日，美国空军却表示 RVS 2.0 的推出时间可能会推迟到2026年。当然，如果忽略以上这些问题， KC-46 的总体性能还是可以接受的。
如果可以解决可靠性不足的问题 ，KC46 的确可以满足美国现在甚至未来十几年的需求。好了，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各位觉得 KC46 有哪方面的优势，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大家一起讨论。我是火力君，下期见。